所有的不开心，人算什么，我们不想被你影响的。当我有神的爱充满我们，
嘅繁忙重擔，因為神在呢度，神在呢度，神啊，其實你喺度釋放緊我，你喺度祝福緊我哋，神啊，你喺度時時祝福我哋，時時愛我哋，你幫助我哋放下我哋一切嘅重擔，深信你喺度服侍緊我哋。在我前后环绕我，按守在我身上，你永远谦卑地服侍我，我感激你，我享受你。在唱的时候咧，你哋可以讲个歌词嘅，可以读个歌词。你在我前后环绕我，你在我前。将嗰啲
你想到那些负面的说话，那些人说的说话，是不是那些人就会破坏神的计划呢？不是的，当你深信神的计划，你就会可以被提升。这些人可以大大被提升，就是能够放手的人，你就可以大大被提升的。我们再唱一次，你作为自救环绕我，安守在我身上，你永远谦卑地服侍我，我感谢你，我享受你，你就享受神。
多谢天父。